嗨，大家好，要分享呢，就是有很多人呢天天干咳，然后也不去理他。这个 video 最适合谁呢？就是你有看到那个朋友呢，常常这人，然后也不去管他，不去理他，也是长久这样。这些人呢，你都要 send 给他这个 video， 为什么呢？因为干咳本身如果长期的话呢，是有危险的，一定要找出问题的根本，赶紧解决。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可以看我的为什么咳嗽那个 video。OK， 那么为什么干咳有什么不好呢？你让他知道，其实这个最不好的就是因为长期这样干咳，它会使到什么？我们这个喉咙啊，还有这个气道啊，会什么损伤的？一旦损伤，它就会发炎嘛。一旦发炎，会有什么事情发生？肯定哦，发炎一直慢性的发炎也不会得到医治的话，它会癌变的哎。所以我们不要以为咳没事情哎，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这一天，因为有些人真的是不理的哎。然后呢，第二个就是有一些人是因为晚上的时候他干咳很厉害，就是躺住的时候，哇，一直要咳嗽啊，或者吃饱咳嗽，这个可能是胃酸倒流的问题，所以要赶紧的解决这个胃酸倒流啦。如果不去解决的话，这个酸啊倒流啊，在这个食道啊，会引起食道发炎的。现在最近不是有很多这种食道癌越来越增加吗？这可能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们有这些的食道反流，而且他们又不去就胃酸反流，他们又不去理会这件事情，所以这个我是觉得很重要，大家要注意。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也是担心的，就是如果你一直在咳嗽，而且没有干咳的话，也会变成哮喘了嘛。尤其在运动时候更干咳的话，更容易变成哮喘。所以呢，这一些有这种叫做异性变的这种哮喘啊，也是因为长期这样伤害我们这个喉部啊或者气道啊，都是有问题的。当然了，如果有干咳的人，肯定常干咳，他身体的免疫力是很低的哦，所以免疫力会下降的，因为这边有问题嘛，就是发炎嘛。那么他怎么样抵挡这个病毒呢？抵挡这个细菌呢？所以现在 influenza 这么严重这个流感这么严重，哇，这个病毒一来，它怎么抵挡呢？如果它抵挡不到，我告诉你，有时候命都没有啊，会命没有的。所以我们要去注意这一点哦。所以不要以为干咳这件小事哦，它是一个很大件的事。那么 of course 干咳本身也会影响睡眠的嘛，对不对？干咳常常睡不好，一下子咳一下，他怎么睡得好了？如果他睡不好的话，肯定影响全身的免疫力。现在我们要装备好嘛，要面对现在来的这个敌人中国啊，中国日本啊，不是现在流感嘛，这个流感是很严重的，它随时在马来西亚的，所以我们真的要预备好所以最重要从我们的生活起居开始，希望你们能够很注意这个干咳。那如果是超过3-4个星期你还在咳嗽，我建议你赶紧的去看一下医生，到底问题的根本嘛尤其晚上如果咳嗽更厉害的话，你真的要去看不要因为这样不知道之后呢中大病所以祝福你是最健康的。我是 Dr. Rebecca， 再见，拜拜。我就是我，钟杰希我就是我世界巡回演唱会震撼来袭，而大马首站将于2025年5月27日在云顶世界云星剧场震撼登场。